我们接下来邀请第三组的报告人，那我们请把握时间，因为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哈，麻烦您把握时间，谢谢。我们第三组的报告，邀请罗东西区社 PP Fancy 为我们报告紧急事件处理及保险以及派遣家长应有的正确观念。大家早安。好，我是3490明年度 RYE 组委 Fancy。那我们这一组呢，是由我们 CPD 当引言人，他是我们前组委。那他这次准备的资料相当丰富，那我们整场是爆满，都坐到走廊去。那还结束以后，很多人都还要我们 CPD 的简报，所以我们决定把我们 CPD 的这份简报放到我们3490地区的网站。所以你们如果觉得没有笔记做得很清楚，可以到我们的网站去 download。然后这一次他有讲到我们保险，那这个保险的话就是我们只要签证一定要买保险，可是因为每一个国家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包括美国的话，我有一个要去上 CSI 网站 CISI 美国的网站，然后每一个国家都不一样，他都有在上面都清楚哈，都有在说明。那另外就是这是我们要出去的 outbound 的学生要注意的部分。那如果进来的 inbound 学生的部分的话，那我们因为刚来台湾的话，我们要六个月以后才有健保。那在这之前，我们也要求他们买我们的有一个莎莎美邦团险。那我们莎莎美邦团险跟加一个国际 SOS 的保险计划。那莎莎美邦保险有7000多块钱，那 SOS 是6000多块钱。那这个部分在这前半年里面，至少我们有这个部分的保障。那 SOS 的部分呢，它就是每一个会员有美金200万，好，那如果他住院7天以上就可以启动紧急救援。那每一个会员甚至有一个亲友，他也可以机票可以有探视的，可以提供一张机票，在我们手册115页。所以如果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在保险这里哈，我们有一个EQ， 我们是特派员的我们 RYEMT 地区里面的一个保险部分的一个很专门的，我们 EQ 帮我们做一个整理，那上面有手机号码，他欢迎大家如果有要出去的家长哈，剩一分钟，所以赶快可以提供这个电话去咨询。那另外哈，我们紧急处理方面，我们有性侵啊、伤害啊、犯罪，或者是甚至于上媒体，都有可能会造成紧急事件的处理。那如果说我们是希望说这样，如果英镑学生在我们台湾的话，我们请家长多打电话。我们的主委，我们的 CPD 有讲到说，修心不修不能，给卡电话给关心哈，多叮咛哦，才不会特别发生代志。那希望大家就用真心对待，然后才能够收到真心的回报。那另外在处理我们一些家长的部分哈，他说如果小孩子哈，在我们澳邦生会打电话回来投诉的话，请父母亲也不要全部相信，要先了解，甚至于感谢对方的教导，然后也要配合地区会协助哈来帮忙做处理。那另外就是有家长提问，就是说如果他第一家庭跟第二家庭他是死对头不对盘怎么办？那我们的Lisa 主委有回应，就是说最好的方式就是请我们学生第一不要传话，哈，不要传话。那尽量呢，就是保持沉默，然后多说好话，每一个都好，那不要不要说用简讯或是 LINE， 然后留下对那个对家长的批评或什么哈，然后造成证据哈，然后被 early return 或者是被留下的一个证据。那另外哈，我们还有就是说。出去的小孩哈，尽量不要叫我们出去小孩不要一直在家里跟 LINE， 跟我们国内的爸爸妈妈一直在 LINE。那也鼓励我们家长哈，把英镑的小孩当成自己的小孩，就是多打电话多关心。那再来，我们还有第二个家长有提出说，他们到了第三个home家跟学生有严重的不对盘哈，那怎么办？那这时候我们是希望就是说顾问啊，也请顾问来协调。如果顾问不行，要找主委，主委还没办法就要找社长。
然后来处理协调，可能就是我们也尽量也建议换家庭，因为我们没有对错的父母亲，对，没有对错的轰爸轰妈，只有感觉不对，所以事情是绝没有对错的。那还有我们最后我们的我们那个董事长哈 ，ENT 哈，他有提议说，我们要把这个危机处理案例的手册哈，把它整个做整理，然后结集成册，然后作为大家一个交战手册。以上是我们这一组的报告，谢谢。谢谢我们 PP Fancy 哦，这个时间真的把你很赶，谢谢各位。